我代表校友会感谢欧基化校长在过去为红泥山华文小学所付出的一切，祝他荣秀快乐，生活愉快，顺心如意，天天开心，幸福安康，退休后的生活多姿多彩，一天比一天更好，好运天天有，健康到永久，祝福校长健康快乐，谢谢。